是怎么没有印在一块的？这么多年没有印在一块，不会印在一块的。那我看现在的墨都不行啊，这个墨挤的那个墨，对，那就是说我们国家100年以前的东西印刷质量比现在的这种油墨画的也不一定就真的很需要耐心的。对啊，现在也有很好的，您看那边的字墨的工艺